我们的台独金砖正在卖台湾，约也不签，关税也谈不下来，只会一味的放任汇率不断上涨。如果铁叫亲美，你站得直直，他就说你反美。这就是为什么那些青鸟智障、那些傻姑姑他搞不懂。这不是反美，这是讲出事实。为什么金砖印起来之后，美国人进来要警告说，你反美就要加征关税哦？他们只是反对美国剥削。美国人为什么可以开轰炸机飞到伊朗的领空去炸人家？如果今天人家去炸你美国呢 Ladies and gentlemen, welcome the host. 如何继续给川普创造赢的价值，就会是这一局里面很重要的。现在横干在美国面前的，其实是他这套赢选只有短期的利益，毁坏长期美国的信誉。他这样一直不断的玩，不断的操作短线，确实川普的政权会很稳，选举会很强大。可是问题是，川普这么做法也是在加速崩解美国一手所建立的二战以来第三波帝国主义，或有人称之为经济帝国主义的成就。第三波帝国主义就是美国现在的手法跟做法，用强烈的军事力量来维护规则的存在，就是我总是能赢就是规则，我创造一套制度让你看起来你能接受，但事实上你被剥削。世界是分成三个层次，叫做核心边陲论，核心、半边陲、边陲，去合理化这件事嘛，这就是第三波帝国主义。那为什么我们台湾是半边陲呢？台湾人长得比较贱、比较烂、比较丑，还创造了一个名词叫中等收入限制来框你，把你当白痴啊！台湾人就接受，不止台湾人接受，过去大陆的所谓工资世代也接受，大多数的人被美国所宰制的都接受了思想的奴化。他不是直接统治你，他是透过思想、资本、产业分工、军事手段、世界体系来宰制你。这一件事看得最透的是巴西总统卢拉，他是一个左派，所以他自始至终反对美国帝国主义。因为如果照这套体系的话，我们永远是贱民啊！我们亚洲人比较贱吗？我们不努力、不认真吗？工时不长吗？这世界是这些掠夺者的后代来定义的吗？西方就是因为率先工业革命，所以掠夺了全世界，才可以不断站在核心上面嘛？凭什么世界都他们来定义？为什么卢拉跳出来讲这个？因为川普恐吓金砖国家，反对美国加征关税的话，巴西说世界不需要皇帝啊！你以为林肯解放的是黑奴啊？林肯只是把黑人的劳动力从南方农场主的手中抢过来，让北方的工业城市所用而已啊！如果林肯解放黑奴这么美丽的故事，但为什么在100年后，马丁路德金恩博士要当街被枪杀呢？为什么他高喊民权运动呢？不要再活在西方的叙事谎言当中了。当你沉浸在那叙事的时候，你就会觉得赖清德应该跪，赖清德跪了就是民族的罪人，就是台湾的叛徒，他就是个垃圾。他如果不跪，就算他支持台独，你都说我跟你不一样，我不支持你的台独，但是我会尊敬你是我的总统，因为你至少没跪。路是他自己选的，结果他选了跪下，他选择在他的资产里面购入大量的美债，亏得荡气回肠，他还继续跪，然后从别的地方想办法赚钱。这就是赖清德最近财产申报的意义啊！他告诉美国人，你看我美债我也亏得荡气回肠。所以为什么金砖印起来之后，美国人进来要警告说，你反美就要加征关税哦？他们不是反美，他们只是反对美国剥削。你凭什么去加勒比海的岛国去把人家的领导人枪毙？你有这权利做吗？美国人为什么可以开轰炸机飞到伊朗的领空去炸人家？如果今天人家去炸你美国呢？这不是反美，这是讲出事实。所以很多人都搞错了，今天讲出世界的真相不是反美，我反对是甜美、贵美。从来都没有神仙皇帝，也没有救世主，要创造自己的幸福只能靠你自己。如果你一天到晚相信美国创造你的幸福，那你早晚要死啊！不要觉得不甜美就是反美，如果舔叫亲美，你站得直直他就说你反美。这就是为什么那些青鸟智障他搞不懂的问题，那些傻姑姑他搞不懂。我们只是不想被剥削，难道不行吗？我只是想要我劳动有所所得，不行吗？那为什么我要接受这个损失呢？我们的台独金砖正在卖台湾嘛，约也不签，汇率也谈不下来，关税也谈不下来，只会一味的放任汇率不断上涨，这就是事情的真相。所以今天你看到卢拉，他是语重心长讲出这个话。巴西是主权国家，金砖国家的诞生并非对抗任何人，而是为了提出新全球组织形式。因为金砖国家不会像 G7 一样那么伪善 ，G7 表面上大家轮流做主席国，实质上就是美国马首是瞻呐。批评川普网络威胁其他国家不负责任的错误行为，世界已经改变，我们不需要一个皇帝。如果美国加征关税，金砖国家也会全以同样方式，也就是说金砖国家是不会跪，因为卢拉
看到中国干爆了美国这件事情。而我们讲干爆了，很多人说哎呀没有啊，不是对等吗？美国是信誓旦旦拿着大关刀要砍人的结果呢回去拿着小折扇两边握手喝个茶。针对川普日前呢为巴西前总统博索纳罗辩护，卢拉强调捍卫巴西民主是巴西人的事情，没有人能凌驾法律之上。金砖领导人根本未讨论加征关税问题，显示没有人重视，代表金砖并没有组成一个强硬的同盟嘛。但是他不容人家霸凌凌迟巴西，金砖国家站在一起是告诉世界，我们可以以一个更和平、更平等、更快乐的方式来彼此合作。我不懂台湾有些人动不动就想跪的心态是什么啊？我就想跪，我就要跪，拜托让我跪，不跪我好难受啊！膝盖以下截肢，没有跪不跪的问题。民进党可以学学。现在因为川普的这一招效果有限，所以现在呢就开始讲一些543的，不敢惹怒川普。习近平罕见缺席金砖峰会，将避谈去美元。11国只来了8国领袖，习近平普京缺席金砖峰会。中共政权可能提前转折，结果习近平去山东视察，中国工业要转向依靠先进技术提升水准。奇怪，习近平不是出事了吗？为什么习近平在山西？现在的状况就是因为在实体上没办法击败中国，所以只好不断的透过放风声的方式去制造这种舆论的假消息。我们讲了那么大一圈，越来越多人不相信美国那一套可以让他带来所谓的幸福快乐，而更甚者呢是各国的领袖分别用自己的方式来应对川普关税的方法。世界不再是铁板一块，想要获得快乐幸福只能紧抱美国大腿，只能下跪美国人，没这件事了。跪美国得不到好处，这有人说那越南不是跪了吗？越南问题比较复杂。第一个问题是越南的共产党看起来一党专政，事实上它的政权相当的不稳定，所以越南最近发生了一系列很严重的问题，它的领导阶层出现巨大的混乱。之前越南可以位列越南老先的叫白头翁阮富仲，是越南真正实质意义上的核心领导人，但是前阵子过世了。越南是4驾马车，又叫4柱，分别是越共中央总书记、国家主席、越南共和国的政府总理还有国会主席。这个是越南的特色，它跟中共不一样，中共的权力核心是在7常委，而7常委里面是有主次之分的。中共另外一个权力核心是北戴河会议，他们形成共同意志，因为中共信奉集体领导，所以呢用北戴河会议去凝结共识，确认领导班子。当然从我们的角度解释就是服从独裁，但是在中共的角度里面他不是这样思考这个问题。但越南不是这样，所以在阮富仲2024年突然挂了之后，越南出现一个政治的大动荡，因为越南又有所谓南派北派，北派就是原本的越共，但是南边有大量的越共，这个越共是属于南边的越南共产党，是南北派夹击才把整个美国人彻底赶走。所以越南的问题是内部相当动荡，地方分权非常严重，越南拥有一大堆的省，所以越南这种地方派系很严重。但他们现在新上来这个越南领导的叫做苏林，是中共公安部上来的，公安部专门在打贪素黑嘛，阮富仲就是利用苏林来压制南北派的分歧。而苏林这个人呢不北也不南，他跟南北派关系都不深，他就是从公安派上来，所以苏林上来之后就严厉打击南北派。那另外越南遇到一个经济上很严重的问题，第一，美国越来越加严厉打击中国的转单，就打越南，所以中国很多投资就跑去了墨西哥，所以墨西哥现在一大堆中国企业在投资。苏林上来之后呢遇到经济问题嘛，另外爆发了相当恐怖的张美兰案，越南第一女首富搞出了巨大掏空加老鼠会的超级窟窿，越南拿了大量的外汇储备去填这个窟窿，所以越南现在的风雨飘摇。对越南来讲，不赶快跟美国达成协议，什么东西都卖不出去，那是马上要死的这是相当于不到饮鸩止渴那么严重，就是不喝会渴死，喝了会立刻死，所以你先喝再说吧。越南还有一个问题，因为历史因素跟中国有很强大的心结问题，对中国并不信任，北派比较接近中国，南派相对反对中国，但南派掌握经济，而北派相对掌握政治。但问题是越南要发展，所以现在越南最主要的问题是要赶快稳定内部，所以苏林选择的方式先跟美国把关系定下来，而且这个有一个政治宣示意义。苏林因为他是公安部出身，本来这个特务当总统当领导人，西方的意识形态就不是很喜欢，再加上苏林曾经干过一个惊天动地的大案，他亲自跑到德国去把一个越南的政治犯呢透过行李箱把人家给抓回去，这件事情搞得西方对苏林非常不爽，因为这个人就没有任何的民主意识，意识形态不在同路的，就没办法信任他嘛。所以苏林出来之后，他就必须要赶快得到西方认可，趁着川普这个人根本不在乎意识形态的这个状况，所以跟川普签了这个
20%的约，韩国、日本25%，柬埔寨这些邻国动辄30-40%，我越南只有20%。在这样的一个事件里面呢，苏林他就可以赶快巩固他的地位。所以越南有他内部政情的需要跟他的特殊状况，经济、政治什么都是需要赶快跟美国稳定下来。越南现在跟美国走的并不近啊，反而跟中国走的比较近，这就是他整个里面的一些逻辑。所以现在对越南最主要的核心就是要赶快的要融入什么样的体系，做出定调。越南奉行的是竹子外交，坚韧挺拔而有韧性。越南是急需跟美国定下来，是有这样的背景逻辑，他需要美国定一个约来认可苏林的位置。现在苏林现在位置就稳下来，然后推行改革，如何的去揭露整个中国所建构的一带一路跟金砖体系，如何的逐步去发展，然后并且在这个当中跟美国维持一定友好的关系。